再来看到冬天不是特别容易发生一氧化碳中毒的事件吗？所以呢，台北县消防局好心啦，说要宣导，结果呢拍了一支短片，拍了挨骂了，因为他的男女主角啊，女性呢是在这个浴室里面穿了个内衣，这个男的从后面这样子哦捂着他的嘴巴，你说这个你怎么会联想到是一氧化碳的这个宣导短片？很多人一看就讲说你这是根本就是性侵害短片嘛，根本太不恰当了。消防局解释啦，是希望能够吸引大家的目光，没想到引起了风波。妙龄女子穿着内衣裤走进浴室，一名身穿白衣的男子如影随形地跟在后头，接着捂住她的口鼻，女子陷入昏迷。这是北县消防局推出防范一氧化碳的宣传短片，不过却引来这样的声音。就是整个影片看不出来在表达什么，整个画面看起来还蛮色情的啊，对啊，然后很不适合18岁以下的人看。说明清楚的话，会让人家引起误会。会觉得太假象。就是有一点色情的感觉。短片全程没对白，利用音效和简单的肢体语言表达，虽然有文字解说，但还是有民众看得不飒飒，以为女子遭到狼吻。要广告创意的方法把这个一氧化碳具象化，所以里面的白衣男子是代表一氧化碳。那我们希望说这个冬天可以引起民众的注意啊。好发起这个期间我想还会持续的做宣导，那以后我们在拍摄的时候，那我们会特别注意这个观感的问题。是消防局表示，近两年来北县就有5个人死于一氧化碳中毒，这次刻意跳脱传统发挥创意，片中俊男美女的确很吸睛，但消防局的黑色幽默似乎不是人人能懂。中央新闻刘家伟高玉林台北采访报道。